那天晚上打人的人是我，对不对？是，当年展叔叔并不支持你做音乐。如果你当时再闹出事情的话，他不可能再让你继续下去。以梁哲当时的手腕，他也不可能轻易放过我们。如果我不解散组合，你也会被拖下水的。 Alex， 顾小姐来了，特地给你带了瓶红酒，勃艮第酒庄自有葡萄园产的，你尝尝。啊，走。你是因为江南的事来的吧？那我也不绕弯子了。现在所有的舆论都对江南不利，如果这个时候节目真的禁赛，那不就证实了他无缘无故打人的事情？你别着急啊。 凡事都有两面性，这次不一定是坏事。你想想，这节目才刚播第一期，话题度立马上来了。现在，我可以让他们禁赛，过一段时间，我还可以让他们复赛呀。但是也不能为了话题度就牺牲江南啊。佳怡啊，被禁赛的不只是江南一个，还有简行呢。你换个角度想，如果 江南真是无辜的，那总会真相大白的。等到事态发酵之后，我再让江南复赛，最后获利最大的不还是他吗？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简行和江南是有夙愿的，而且他又是梁哲安排进去的人，你说他们两个人在一起，江南还怎么真相大白啊？你怎么知道梁哲安排简行的事？ 我有个合适的人选，没人比他更合适。<笑>那我就搞不懂了，你既然知道，为什么不提前提醒江南？他现在出了事，你又着急成这样，你到底希不希望他翻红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怕他翻红之后，我就连帮他的机会都没有了。可是， 看到他现在被诬陷受委屈，我又很难过。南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新婚大喜，我来看看，也不给我介绍介绍。哎，瞧我这记性，南哥，这是我媳妇儿，媳妇儿，这是我总给你提的南哥，我老板。我认识，总在电视上看到。 快别提了，这两天的事儿你们应该也都知道了吧？他们都是胡说八道的，那个简行抄了你的歌，还恶人先告状。我也是从八卦新闻听的，好像就是因为抄袭的事儿你们才打起来的，但南哥不可能去抄袭，就是那个简行。哎呀，我不知道南哥要来，早知道多买几个菜了。不用麻烦了，我就是来看看。你们结婚那天就应该来的，但因为工作原因就没来成。 哎，这是我们不好意思，吃不怀上了吗？然后结婚节的急。哦，好事啊，双喜临门，恭喜啊！哎，打电话订饭店，咱们请南哥吃个饭。哎，对，真的不用了。这个呢，是我给宝宝的一点小心意，祝你们新婚快乐。南哥，那我就先走了。手表已经够贵重了，我们不能再要这个东西。小杜，你呢？跟了我这么多年，公司最难的时候，你都没有离开过。 这点心意也不多，你就收下。确实，我也不可能给你更多了。不过嘛，感情不能用钱来衡量，对不对？好好生活，我走了。谢谢南哥，南哥再见。老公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老板出事跟你有没有关系啊？没有。真没有？真没有。那人家会这么大老远来一趟，饭也不吃就走啊？ 要是有，人家还能给咱们这么大的红包吗？对吧？拿着，咱先回家。还是怀念我这小舞台吧。芷玲来的时候啊，也总望着上面发呆，跟你现在的表情一模一样。展芷玲也来过吗？嗯，他经常来坐坐，可比这小子来的勤。 长哥，下次展芷玲来的时候，你能不能给我说一声啊？
你要干嘛？不是我要干嘛，你就当帮江南一个忙呗。我觉得简行当时是不敢得罪你，所以才没有说出真相。再加上如果是江南打人的话，确实能给自己增加很多的知名度，就像现在一样。够了，你觉得我会相信你的话吗？江南没有理由骗我的。所以呢？所以你现在跟我说这些，是想要我觉得我自己像个白痴一样，不懂得感恩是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是想让我帮江南说话？我够了。就算你说的是真的，我也不需要江南去帮我背这个锅。还有，你让他少自以为是了。他连对我坦白真相这种最基本的信任都没有，还装什么清高？还有你。管好你自己就行了。现在不会敲门吗？江南抄袭的事儿是不是你弄的？你这是在替别人的儿子来质问自己的儿子，这叫爱屋及乌。以前小打小闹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过去了。可抄袭这么大的事儿，这会毁了江南的前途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前途？那我的前途呢？如果没有你跟田彩云那些事的话，现在站在舞台上面的也会有我。就凭你的性格，根本不适合在娱乐圈发展。我这是为了你好。你看看你，自暴自弃，现在还做出这么恶劣的事情来。要是你妈在天上，别提我妈了。要不是你跟田彩云，我会这样子吗？我本来可以和江南做一辈子的好兄弟，怪就怪他，是那个贱女人的儿子。你叫我怎么能不恨他？你要是恨，你就恨我一个人。是我单方面喜欢上了你田阿姨，可她从来没有接受过我，我们也从来没有任何什么越轨的事情。你觉得我会信吗？如果他没有，他怎么会内疚？他怎么会疯掉？我妈又怎么会自杀？因为出轨的人是你妈，是她先向我提出离婚的。我妈人都死了，你还往她身上泼这种脏水，啊？你还用这种事情来污蔑她是吧？我从来没有污蔑她。这就是那个男人的名字。要不是怕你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我早就把这幅画烧了。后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那个男的把你妈抛弃了，可能是他受不了打击，也可能是他无法面对你，所以才跳楼的。你别说了，你说的每个字我都不会信。帮我查一个人，这个人是个画家，他的签名是 ZF。 热死了。老实点儿，
知道的都说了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而且当时的形势我很清楚，你是康林集团的公子，我惹不起你。倒是江南，云姐当时把。哎呀，陈哥，感谢感谢感谢，客气了。哎，你有没有发现这玄色酒吧，好久没有这么热闹了？谁说的？我这生意好着呢。是是是，这儿啊，用完了给我扶位啊。好嘞好嘞好嘞。嗯，切。哎，哥们儿，你上那边把那个音箱弄去。哎，好嘞。包大人，你看到江南了吗？没有啊，你们俩不是在一起呢吗？他一大早就出去了，我一天都没有见到他。不是。这演唱会是他要办的，不会临时又给我掉链子吧？他昨天晚上还在准备演出，他肯定会来的。我跟你说呀，这一半是记者，另外一半是看热闹的，没有人真正来看演唱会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这场仗咱们一定要打赢。我再给他打电话。找我什么事啊？有件事情想请你帮个忙。我今晚在玄色有一场现场演出，你能不能再和我同台一次，唱一首歌？这也是许多城的愿望。你跟许多城两个人挺有意思的，轮流打感情牌是吧？他来找过你？那你得去问他呀。江南，我再问你一次，当年你为什么要解散我们的组合？那天晚上打人的人是我，对不对？是，当年展叔叔并不支持你做音乐，如果你当时再闹出事情的话，他不可能再让你继续下去。以梁哲当时的手腕，他也不可能轻易放过我们。如果我不解散组合，你也会被拖下水的。据我所知，不是这样的吧？你是知道了我爸跟你妈的关系之后，你没脸见我，所以才解散的吧？他们之间的事情，我之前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我妈跳楼之前找过你的。梁阿姨当时来找我，是因为解约的事情。江南，你和芝琳解散的事，没有挽回余地了吗？阿姨，这件事情真的不能挽回了，我已经想清楚了。江南，我想跟你说，芝琳一直特别看重你，特别信任你。在他心里，你是他最好的兄弟。我特别不希望，因为芝琳爸爸和你妈妈之间的事，影响了你们之间的关系。
阿姨，让我说完。我今天来找你，我也得下很大的决心。我知道你爸爸尸骨未寒，志玲爸爸这样做，你特别难以接受。但是我想告诉你，志玲真的不知道，她是无辜的。我最放心不下的就是志玲，她从小就是一个不快乐的孩子。自从遇见你，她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所以你对她真的是很重要。算了，你也是无辜的，都是上辈人做的孽，你就当我没来找过你。我先走了。至于我们父母之间的事情，也是他当时告诉我的，我有想过找你说清楚，可当时我也很震惊，我也需要时间去消化这些事情，可我没有想到梁阿姨回去之后他就跳了楼。你当时状态那么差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开口和你说。再之后，展叔叔找到我，说他要帮我付违约金，但我拒绝了。你替我瞒着展志林，叔叔谢谢你。以后知道了，以后的事就不用说了。好，你拿着。这钱我是不会要的，展之林打人也是因为我，所以我替他扛下责任也是应该的。至于违约金的事，我自己会处理，你就不用替我担心了。我一直以为是你亏欠我，没想到原来你才是那个最想保护我的人。我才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大白痴。展之林，江南还没联系上吗？对啊，他说去接神秘嘉宾，到现在都还没到。真有神秘嘉宾？江南真把这儿当演出了？老板，什么时候开始啊？什么时候开始啊？快了，快了啊！什么时候开始啊？还没开始呢。是啊。我去吧。几点了？感谢今天各位到场的朋友。我是江南的经纪人包瑞，在这个演出开始之前啊，我想借这个机会就最近江南的新闻给大家进行一个详细的说明。记者朋友们知道，本来演出结束后呢会有一场采访，但是由于我们的嘉宾还在路上，所以呢我只能拿出这个八卦来给大家暖个场。那天在酷唱制作人的后台，江南确确实实打了人，不过呢是在他发现他的作品被那个空降嘉宾简行所抄袭了。打人固然是不对的，所以江南本人一会儿一定到现场亲自给大家道个歉。你怎么下来了？不是说这些家务都我来干吗？老公，啊，你要是还想继续跟我过下去，你今天就得跟我说实话。啊？什么呀？我观察你好几天了，什么时候看你手机，上面都是你老板的事。我跟你在一起，就是图你心地善良。你突然跟我说你有钱结婚了，我是开心。可如果这钱来的昧良心，房子再好，我能住踏实吗？我看你老板上次来就已经知道你有问题了，是看在我跟孩子的份上才没有说破。你说你心里怎么过意得去呢？
我错了，我也是为了你跟孩子，一时鬼迷心窍。你为了孩子，你就更应该给孩子做个榜样。我可不能接受我孩子的爸爸是个背信弃义的人。你光在这纠结有什么用啊？你现在弥补还来得及啊。不过我觉得大家可以不妨想一想，如果你自己亲手创造出来的作品被他人所抄袭了，你生不生气？肯定生气。但是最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？是简行先动的手，是在我们的团队去找他对质这件事情的时候反而被打了。你说的这些有证据吗？当然，我们的团队在去找他对质之前同时开启了录音，大家请听。简行，你干嘛呢？你为什么要抄袭江南的歌？有病吧。你别走，刚才你在后台修改音乐我全都听到了，你的歌曲跟江南的歌曲一模一样。我说你有病吧，江南不是换了歌了吗？我都没听过。江南创作这首歌曲的原稿以及每一次的改编我们都有记录，我们可以对质看一看到底是谁抄袭的谁。如果你不说清楚的话，我就跟媒体曝光你。你也去向媒体曝光？我今天刚把这首曲子拿出来，你觉得我会没有准备吗？所以你就是承认你抄袭了。我告诉你，你说话给我小心点，江南早晚完的，别不自量力。录音可以剪辑，可以伪造，并不能说明真相。请问还有更具体的证明吗？也就是说你们承认江南打人是事实了？江南五年前就曾对简行施暴，这个问题你们怎么解释？快看微博，江南又上热搜了。杜华承认了他偷拍江南的手稿。喂，喂。实名证据现在已经出来了，网友是压倒性的支持江南。简行这颗棋子现在已经不能用了。我知道了。我会安排节目组发声你，简行必须退赛。看来我得想想许多成这张王牌应该怎么打。